在上一期的节目里面，我们介绍了身体里面的褐色脂肪可以帮助燃烧我们身体里面的白色脂肪，达到减肥的效果。朋友们都很兴奋，但也很为难啊，因为暴露在寒冷中嘛，去激活这个褐色脂肪细胞的功能虽然是最有效的办法，但是呢毕竟是一个很不愉快的体验。那么有没有一种既方便又舒适的办法来激活我们褐色脂肪细胞呢？有。欢迎来到思维健康，健康是我们大家自己的事儿。我是杨医师。今天我们要看一下有哪些来源于食物中的营养素可以帮助我们激活褐色的脂肪细胞。这第一个就是辣椒素，你如果碰巧很喜欢吃辣椒的话，那么你有可能你的身体啊就比较容易燃烧脂肪，尤其是那些运动很少的人啊。研究发现呢，这个辣椒素呢还会减少人的食欲啊和摄取食物的量啊。我们大家的体验可能是相反的啊，觉得吃这个辣的东西啊很下饭，这可能跟它添加的其他调味品有关系。因为有一项研究啊，跟踪了27名健康的志愿者，给他们服用了辣椒素和绿茶，发现辣椒素啊它能够减少一种促进我们有饥饿感的激素，叫胃泌素。辣椒素呢还能够增加身体脂肪的氧化和能量的消耗。有研究发现啊，这个超重或者肥胖的人服用辣椒素的话，每天每公斤体重6毫克啊，一共服用12个星期啊，腹部的脂肪呢大大减少。这个动物研究还发现，这个辣椒素啊能够刺激肠道的迷走神经啊，激活褐色脂肪细胞，还能够把这个白色的脂肪细胞啊转化成米色的脂肪细胞。这种米色的脂肪细胞呢是在身体需要的时候呢就会变成褐色脂肪细胞来燃烧白色脂肪。这第二个营养素啊就是白藜芦醇啊。白藜芦醇呢它是一种天然的多酚啊。首先呢它是在白藜芦的根部被发现的，后来发现在桑葚啊、红葡萄酒、葡萄和花生中呢也有它。科学家们啊用白藜芦醇来喂这个小白鼠，发现呢它能够通过调节这个褐色脂肪生成因子的表达，调动增加褐色脂肪细胞活性的蛋白激酶，还有呢就增加这个褐色脂肪细胞里面的线粒体功能啊，它还能够促进呢白色的脂肪细胞转化成褐色脂肪细胞。那么它对人体的作用有多大呢？目前的研究还不够充分。第三个呢就是姜黄素，它是一种黄色的疏水多酚，它存在于姜黄根的根部。姜黄素我们通常用来在做饭中作为香料，但它的确有减肥的潜在价值。最近的一项临床试验就专门评估了姜黄素它和磷脂酰色氨酸一起给这个超重的人做30天的治疗，它不光是安全的，而且是有效的。在这项研究当中姜黄素的使用增加了体重的减轻，增强了脂肪量的减少，特别是腰围和臀围的减少。动物实验发现这个姜黄素它是通过影响交感神经活动，棕色脂肪细胞的基因表达，它不仅能够激活褐色脂肪细胞，还能够促进白色脂肪细胞转化成褐色脂肪细胞。当然姜黄素使用的剂量呢要大一些，每公斤体重50到100毫克，口服的姜黄素，常常吸收的不太好，所以大家要选择这个吸收比较好的姜黄素制剂呢，可能效果就更好一些。姜黄素呢还有很多其他的神奇功效了，请大家参阅我们以前的视频。这第四个就是绿茶，我们亚洲人呢喝绿茶很多，现在西方那些关心健康的人呢也开始喝绿茶。绿茶的这个减肥作用是很明确的。绿茶呢它能够增加身体能量的消耗，促进脂肪的氧化，减肥的效果呢是比较好的。市面上几乎所有的减肥产品里面都有绿茶的提取物，这个绿茶里面的儿茶素可能在这方面呢起到了关键的作用。绿茶里面还有大量的咖啡因，那么绿茶的减肥效果是不是咖啡因在起作用呢？你如果要给人吃绿茶提取物，也再给他吃同样
剂量的这个咖啡因，光吃咖啡因呢就没有这样的效果，可见这个儿茶素还是很重要的。动物研究发现啊，这个绿茶中的儿茶素呢，可以通过增加去甲肾上腺素，加强交感神经活性啊，来起到这样的作用。第五个呢是薄荷醇。我们人类很久以来啊，就知道薄荷呢，它有很好的生物作用，包括止咳、消炎啊、止痒、抗菌和镇痛。薄荷醇呢，在把白色脂肪细胞转化成褐色脂肪细胞的过程中啊，有非常重要的作用。如果小白鼠长期服用这个薄荷醇的话，就可以提高它褐色脂肪细胞基因的表达，增加能量消耗，改善它对胰岛素的敏感性，控制不发生高血脂症，同时呢还能够增加米色脂肪细胞的数量啊，这个米色脂肪细胞啊就是随时可以转化成褐色脂肪细胞的。第六个呢就是鱼类来源的这个 Omega 3啊， Omega 这个脂肪酸呢里面含有 DHA 和 EPA 啊，大家可以参阅我们以前的视频。那么如果我们补充啊这个 Omega 3，或者呢啊，吃这个三文鱼啊，这些肥美的鱼类当中啊，它含有这个多链的不饱和脂肪酸，那么就会增加大鼠肩胛骨之间的褐色脂肪组织的蛋白质水平，啊，降低大鼠内脏的白色脂肪的数量，而且呢，还增加它肩胛骨之间啊这个褐色脂肪组织的质量啊，同时呢，这个 EPA 啊还能让这个身体啊过重的人啊，它的皮下脂肪细胞呢从白色向米色转化。那么在我们日常生活中，哪些食品含有上面的营养物质呢？啊，一方面大家可以参考我们以前的视频，另外呢我们在今后的视频呢还会继续和大家探讨啊，请您不要忘记订阅我们的频道，点击一下小铃铛，您就不会错过我们今后的视频。谢谢您收看我们的节目，欢迎在留言区发表您的高见和体验，提出您的问题。端倪世界，守护健康，我们下次节目再见。